聚焦军事热点，追踪时事动向。各位好，这里是东南军情，我是梁秋雨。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本期东南军情都为您安排了哪些精彩内容。俄罗斯政府人士宣称，只有美国的五代机能与俄苏三五战机竞争。他是从苏三五长项来分析，所以得出了这么一个结论。11艘航母究竟够不够用？美国海军内外掀起争论。欧洲方向要部署，太平洋方向也就是亚太地区要部署，中东方向还要部署，那这些兵力怎么能够使用呢？美海军科幻战舰朱姆沃尔特或扭转被打入冷宫的命运，加装高超音速导弹应对中国。朱姆沃尔特想要发挥最强大脑的作用，首先呢要保证自己不被击沉。毕竟你拿10几艘航母放在这儿，你吓唬住谁了？你那14艘俄亥俄级战略导弹核潜艇放在那儿，你又吓唬住谁了？军事专家陈虎、曹卫东、防兵魏东旭为您剖析最新军情。欢迎回来，这里是东南军情，接下来马上进入本期军情纵览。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俄罗斯国防部4月6号发布消息称，太平洋舰队沙波什尼科夫元帅号改进型护卫舰在日本海海域首次对陆上目标实施口径巡航导弹发射，导弹成功命中修尔库姆角地区的岸上靶标阵地，射程超过1000公里。据悉，沙波什尼科夫元帅号原为俄海军1155型无畏级反潜舰，于1986年服役，近年来不断升级改装，随之改型为护卫舰，服役期延长超过标准10年。据印度防务世界网站4月5号报道，印度国防研究与发展组织近期完成了一种新型先进舰载干扰弹的研发。该型干扰弹在释放之后会形成较大的雷达反射区，欺骗来袭的敌方飞弹。报道称，该型干扰弹有短程、中程和远程3种变体。印度海军近日在阿拉伯海上进行测试，取得了满意效果。报道称，干扰弹是一种相当普遍的被动式消耗型电子对抗设备，以高电磁反射率的金属丝或是薄片形成较大的雷达反射环境。据美国防务新闻网报道，美国空军4月5号宣布，研发中的 XQ-58A 女武神无人机3月26号在亚利桑那州尤马试验场成功地从内部弹仓中释放了一架体积更小的更高600型无人机，完成无人机释放无人机的特殊实验。据悉，女武神旨在成为 F-22 或 F-35 隐身战机的中程僚机，可重复使用，而更高600型无人机总重不到13公斤，却可搭载2.7公斤的载荷，主要是各种传感器，包括电子战、信号情报监视和侦察系统。各位好，这里是东南军情，接下来马上进入本期军情大家看。今天我们将继续邀请军事专家陈虎老师来到演播室，欢迎陈老师。主持人好。好，我们来看看第一条。俄罗斯的苏三五双发重型战斗机是苏-27的深度升级版本。近日，俄联邦军事技术合作局称，目前在国际军备市场上能与苏三五竞争的外国战机只有美国的 F-22 和 F-35。这话会不会说的有点大了呢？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4月1号报道，俄联邦军事技术合作局新闻秘书列舍特尼科娃在评论美国媒体一篇文章时表示，俄罗斯的苏-35战斗机属于第4加加代，但是其飞行和战斗性能非常接近5代战机，能与它直接竞争的只有美国的 F-35 和 F-22。 他说，尽管存在诋毁俄罗斯装备的企图，但俄方对苏-35的出口持乐观态度。据了解，此前美国军事观察杂志曾刊文夸赞苏-35在多功能性上超过美国的 F-22， 不仅拥有对抗空中目标的加强能力，还获得了对地面和海上目标发起攻击的显著改善性能。来自广州的网友手机提问，俄方人士对自家产品发出的这番评论是出于什么目的呢？其实你看一下这个新闻的来源，就会发现最初提出这个说法的并不是俄方提出来的，它是来自一家美国的媒体，它是从苏-35长项来分析，所以得出了这么一个结论。对于俄罗斯方面来说呢，这是一个顺水推舟的事情，因为讲我自家的东西好，相当于给我的苏-35在做广告，而且我用你美国媒体说的话给我自己的飞机做广告，何乐而不为呢？
陈老师，听到俄方人士的评论，咱们中国的网友肯定不服。难道咱们的歼二零在性能上还比不上苏三五吗？其实我们讲呢，不要说歼二零了，即使是歼十六，恐怕也可以跟苏三五有的一拼。但是我们讲呢，中国无论是歼二零还是歼十六，都没有对外出口，而且呢，作为中俄两个大国一直是友好国家，恐怕你看不到两家的主力战机在空中对抗的情况，所以俄罗斯的这种说法也是可以理解，是有道理的。好，我们来看下一条，虚拟现实和增强现实技术正在改变我们的生活，下一步他们有可能改变未来的作战。当地时间3月31号，英国金融时报网站报道称，微软打造的这种极具未来感的头戴设备旨在应对城市中的近战环境，让士兵能在黑暗中训练、演习和作战。这种眼镜将处理过的图像叠加在士兵眼前的地形上，能使他们穿墙看到目标。美国广播公司认为，有了这套设备，士兵们不需要纸质地图，通过护目镜就可以接收无人机拍摄的实时画面，规划作战任务。后方指挥官则可以通过网络与每一位前方士兵相互连接，实时看到士兵们看到的情况，直观了解整个战场上的兵力分布情况。来自吉林长春的网友不倒翁提问，这种高科技头盔究竟有多大实战价值？它的原理跟我们现在的 VR 眼镜是一样的吗？从表面上看呢，它的原理和 VR 眼镜是基本一样的，但是这仅仅是它的显示部分。其实呢，这个东西和 VR 眼镜的本质区别就是它需要广泛的联网，因为只有联网之后，你才能够后方的指挥部获取前方士兵的影像的东西，而且呢，你每一个前方士兵，你才能够掌握你的战友是在什么位置，正处在一个什么样的作战状态。当年美国陆军曾经尝试来搞一个战场因特网，最后无疾而终了，根本的原因就是无法克服陆战场复杂的电磁环境。那么将来美国这一套所谓的 VR 眼镜智能化士兵能不能够真正行得通，这个坎儿它必须要过。近年来，美国的多家科技巨头与五角大楼展开了合作，陈老师，您如何看待这种美国式的军民融合呢？其实这个对美国来说呢，它也是个大趋势的东西。我们讲微软拿国防部的大单子，这不是第一次了。之前呢，他就拿过一个上100亿美元的云计算的一个大单子。那么，未来美国军方跟这一类的企业的合作，肯定会越来越密集，深度也会越来越高。这是一个大势所趋的东西。好，我们来看看下一条。印度对于先进战机的需求很大，近年来印度跟美国走得很近，但为什么不引进 F-35 呢？最近印度媒体讨论了这个问题。近日，印度欧亚时报刊文表示，近年来美国军火商积极参与竞标印度新型战机采购项目，但主打的是 FA-18EF、F-15EX 以及专门为印度设计的 F-16V 改良型 F-21， 而其最先进的 F-35 一直没有露面。对此，洛马公司负责市场开发的副总裁麦克唐纳直言，由于印度空军现有作战系统和武器系统与 F-35 战机不兼容，他建议印度先采购 F-16V 等美制战机，逐步让空中作战体系以及使用习惯与美式系统接轨。报道称，若要把 F-35 整合进印度的作战体系，印度需要换掉80%现有的软件和硬件。来自辽宁沈阳的网友最长的歌提问，美国军火商说 F-35 目前不适合印度的作战体系，难道 FA-18EF、 F-15EX、 F-21 就适合吗？其实呢，不管美国人怎么说，包括印度的网友怎么说，他们都在刻意的回避一个问题，那就是美国在向印度出口先进战机的时候，他也要考虑到他和印度的关系。其实你买美国的战机，甭管是 F-35还是 F-16 还是 F-18， 你都必须融入到美军的空战体系当中。比如说数据链，你用美国的装备，你必须用美式的标准才行。这样一来，你原有的印度已有的这些俄系的和欧系的装备，你的数据交互的标准和格式
都必须重新改变。至于说卖 F-16 不卖 F-35，那只不过是美国从自己利益做的一种选择而已。洛马公司和波音公司现在正在分别向印度大力推销 F-16 的改进版、 F-21 和 F-15EX。 陈老师，哪一种更适合印度？其实呢，哪一种更适合印度要看印度在政治和外交上的选择。主力战机这种东西绝不是一个单纯的作战平台，你购买它，你使用它，你不仅要考虑到技术战术的问题，还要考虑到战略、外交、政治的问题。所以说呢，对印度来说，就是它的政治、外交是不是要搞一个全面的转向。如果没有这个转向，你单纯买美国的装备，你将来是要吃苦头的。好，感谢陈虎老师带来的精彩解答。观众朋友可以关注东南军情今日头条号和抖音号点播回看我们的节目，参与留言互动。好的，观众朋友，接下来马上进入的是本期军情大揭秘。各位好，这里是东南军情，接下来马上进入本期军情大揭秘。据美国媒体报道，美国国防部正在制定2022财年的预算计划。有消息称，由于受到民主党控制的国会的压力，美国下一财年的军费预计将比2021财年少300多亿美元，在7040至7080亿美元之间。为此，五角大楼使出了苦肉计，称钱不够花，要提前退役即将进入中期大修的杜鲁门号航母。3月29号，美国大众机械杂志也刊文称，美国航母处于严重过劳状态，呼吁增加更多航母，或者增加可替代航母执行任务的舰船，如配备高超音速导弹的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以此加强应对中国的军事威慑力。那么，美国是真的航母不够用吗？五角大楼借口应对所谓中国威胁，究竟是想要打造一支怎样的舰队呢？今天我们邀请了军事专家曹卫东、防兵卫东旭为您深入剖析。当地时间3月29号，美国大众机械网站刊载题为《为什么11艘美国航母根本不够》的文章。文章认为，对于美国海军来说，拥有10艘甚至11艘航母都不足以执行任务。即将接任美国印太司令部司令的海军上将约翰·阿奎利诺日前曾表示，美军航母数量已足够，除非出现新的威胁。文章作者对此表示不敢苟同。文章反驳说，根据美国法律，美军至少应拥有11艘航母执勤。但第11艘航母福特号因电磁系统不过关等原因始终无法部署。该舰原定于2018年参与首次巡航任务，目前已延期至2024年。与此同时，其余10艘航母日程紧凑，航母及舰员疲惫不堪。据美国海军研究协会新闻网统计，2020年美军航母在海上累计巡航855天，比2019年多了258天，任务量增加了近30%。其中，尼米兹号航母因疫情等原因，在海上漂泊达341天之久。文章认为，如果不增加航母数量，美军只能选择要么用其他舰船替代航母，要么减少航母巡航任务。据美国军事网站3月23号报道，美国海军顾问布莱恩·麦格拉斯对阿奎利诺所称11艘航母够用的说法也表示质疑。他说，11艘航母的需求是与美海军2007年发布的海上战略同时制定的。这一战略规定，美海军在西太平洋、波斯湾或印度洋保持2个作战核心区。然而，随着俄罗斯海军力量在地中海和北大西洋的复苏，欧洲成为美军航母作战的3个核心区。因此，近几年来，美海军在每个核心区都只能部署最低数量的航母。换句话说，航母不够用。据悉，麦格拉斯曾在2015年提出，美海军应该拥有16艘航母。他表示，当前的安全环境已经比2015年写下这些话时更为紧迫。美军大型航母的数量比世界其他第一个就是，任何一艘航空母舰，它都不是一个永动机。首先呢，就是它入役以后，它经过训练，然后呢才能够进行值班。一般通常在6个月左右啊。当然美军有的时候它会超过这个时间，因为必须要进场啊，进行小修，还不是大修，就小修啊。所以你看，别看美军现在有11艘的航母，它可能有1/3的要处于维修，真正能使用的也就是4艘左右啊。那我们再看美军呢，它是全球部署啊，那
既然欧洲方向要部署，太平洋方向也就是亚太地区要部署，中东方向还要部署，那这些兵力怎么能够使用呢？所以这是它的一个，就是在使用程度上和部署上它的一个难题。再有呢，就是从过去的情况看呢，美军要一艘航空母舰，那搭载上百架飞机啊，这个打击力量对一般的国家就不可小觑了，那就一般受不了了。可是现在不行啊，现在就是伊朗这样的国家啊，中等力量的国家，人家的这些武器装备都不怕你，所以他现在就在一个地区啊，一个地点部署一艘航母，这个肯定是不行的，所以他就要双航母或者是多航母才能真正执行军上的打击任务。那这样一来，美国海军他当然要喊，我的航母不够用，我的航母落后了。针对目前出现的所谓航母荒，美国军方观点并不一致。美国印太司令部候选司令约翰·阿奎利诺就说，暂时不需要建造更多的航母，但有人则认为美国航母已经在超负荷运行了。黄老师，您是如何看待这两种声音的？说美国航母已经在超负荷运载，是不是啊？那你要从一个角度来看，它确实是啊。就现在这是说是十一艘那个福特号一直不好使啊，早就服役了，一直不能是上岗值班。那剩下的十条几乎在连轴转，这个在海上执勤的时间已经远远超过美国海军正常的一个标准，它确实在超负荷运转。但是，你再仔细问一句，你有多少道理啊？你为啥超负荷运转？你是不是给自己安排的活太多呀？你要盯的人太多呀！俄罗斯你要盯着，中国你要盯着，朝鲜半岛你要防着，中东海湾你要看着，谁谁你都要防着。这世界上每一个角落，你都要有你航母的身影，到哪儿你还都要说了算，谁表示不服都不行。那你别说十艘航母，再给你十艘航母，你可能仍然要超负荷运转。至于说是不是还需要造新的航母，我还是那句话，看你的需要定位是什么。如果说你的需要只是保卫美国的国家安全和正常的国家利益，包括海上利益的话，那你觉得你用得了这么多吗？当然，如果你那个需求定位在不仅是要安全、要利益，还要霸权的话，那恐怕这个够不够这个需要的指标，那就要另当别论了。美军原计划在两个热点地区维持航母存在，结果事与愿违，现在有了第三个热点区域，因此有人就提出来了，十一艘航母不够，得十六艘，这个数字现实吗？魏老师，对此您怎么看？把大型的核动力航母它的数量从十一艘提升到十六艘，在短期内是没有办法实现的。因为排水量十万吨的这种核动力航母，它的造价呢是天文数字，而且增加五艘这种大型核动力航母，它需要大量的经费支出，而且也需要更多的海外基地。从目前来看，美国海军也不太可能狮子大开口向国会要太多的经费，那么它可能会采用一种变通的手段，利用大型核动力航母和两栖攻击舰进行搭配的方式。具体而言呢，就是大型的核动力航母主要是针对或者是威慑强大对手，但是对于一些相对实力比较弱的这样的一些国家呢，它可能会利用黄蜂级两栖攻击舰或者是美国级两栖攻击舰，去搭载更多的 F-35B。那么利用歼十航母，保证海上大型作战平台的数量可以达到十多艘。对于美国军方来说，海军舰队规模包括航母数量这些问题，牵扯到美国能否维持全球军事霸权，因此用来敲打国会要更多钱再好不过了。今年三月，美国海军研究协会新闻网报道称，五角大楼又在重新考虑缩减航母规模，这被视为美国军方以退为进倒逼国会的一招苦肉计。据彭博社等美媒报道，五角大楼正在制定2022财年的军费预算，数额将在7040亿至7080亿美元之间，相比2021财年的7405亿美元明显收缩，最终数额预计将在六月揭晓。今年三月，美国国会民主党人要求拜登政府大幅削减新财年国防预算，把钱用到其他遏制中国的领域，但共和党人却要求拜登顶住压力增加国防开支。4月5日，
美国军方经典的伎俩又上演了，那就是威胁国会，不给钱就要把尚处壮年的航母给干掉。魏老师，这招能管用吗？我认为这招还是管用的，因为航母啊，它不仅是一个作战平台，而且呢还可以带来很多的就业机会，比如说在航母的母港，包括呢它所停泊的海军基地，会有大量的维护人员，而且在航母维修的过程当中也会产生很多的就业机会。那么美国海军的这样的一个威胁呢，可能会对于很多的议员造成影响，因为一旦削减了一艘航母，就意味着很多的工作岗位也会进一步的流失。所以呢，美国海军会通过这种航母问题的这样的一个操作，向国会施加压力，让国会呢多给钱，或者说呢对于这种老旧的航母进行以新换旧，而不是彻底的淘汰。我们注意到现在拜登政府呢要在美国的国内要进行这种各种各样的基建项目，去拉动国内的经济增长，去带来更多的就业机会。我认为拜登政府提出的这种新基建的项目，可能也会和一些军工项目进行有效的结合，比如说针对它的海军造船厂进行升级，同样呢也会在这种军舰的建造方面下更多的订单。钱要到了要怎么花，美国内部的意见其实并不统一，有人认为应该投资新型无人舰艇，有人认为要建造航母维持高端战力。美国军方、国会、白宫也就此展开过不少争论。自特朗普政府的三五五舰队计划提出后，美国白宫五角大楼和国会之间一直未能就如何推进达成共识。事实上，三方都支持三五五舰队造舰计划，不同的是，五角大楼希望打造一支由现代化无人舰艇和更少航母组成的轻量化舰队。其核心思想，一是裁撤航母，适当减少这种巨型吞金兽的数量；二是大量增加无人舰艇，通过这些小型的、造价较低的无人船只来扩充海军军舰的数量。而美国国会和白宫则倾向于建造一支由驱逐舰、两栖攻击舰和航母等大型水面战舰组成的传统舰队，对五角大楼拿无人舰凑数和缩减航母规模的做法有疑虑。同时，由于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滨海战斗舰项目未能达到预期目标，以及福特号航母迟迟无法形成战斗力，国会对于美国海军上马新型无人作战平台也十分警惕。另据美国海军研究协会新闻网4月5号报道，美国海军作战部长吉尔迪上将当天在一场线上活动上表示，他不知道现在五角大楼会怎么制定2022财年军费预算，也不知道钱会在军种间如何分配，但他认为美国海军现在处于非常有利的地位，可以做大做强。他表示，去年在前任国防部长埃斯珀的领导下，五角大楼做过一次未来海军力量结构评估，那是一个很好的基础，因为该评估不只着眼于单纯的总体舰艇数量，而是更看重海军的作战致命性、可存活性和作战范围。三五五舰队是特朗普政府时期为海军设立的目标，有声音说要用数量庞大的轻量化水面打击群凑出355艘甚至500艘的海军舰队，也有声音说削减大型航母会导致美国海军战斗力衰弱。美国海军面临的是一个数量和质量的选择题吗？方老师，在过去的若干年内啊，过去1到2个总统任期内，是五角大楼美国国防部一直在主导或者是力推美国武装力量各个军种的转型，而在这个转型过程中，海军老实讲排名走的你的一个进程并不是很靠前的，恰恰是陆军可能往前走的会更多。所以我觉得美国国防部五角大楼力推的这个所谓的我们现在通常大家调侃讲凑数的这个计划，其实它绝不仅仅是一个凑数的一个问题，它更多的是要考虑未来美国海上力量的一个转型的问题，像未来可能更多偏向信息化海上力量那样一种转型，主张传统的还是要大海军，还是要航母，还是要这个大型水面舰艇，有人驾驶的这个盾舰，包括水下的核潜艇，这更多的是哪里？是白宫，是美国国会，对，可能思维或更传统一些。你注意啊，这里边的人啊，虽然位高权重，可能要压五角大楼一头啊，这个白宫包括国会，我掌握审批的权限，但是跟五角大楼那边更愿意认为那边可能更多的是一些技术官僚，换言之，更专业的海军发展人士的观点来讲，所以我觉得这里边啊，不仅仅是一个数量和质量之争，更多体现的
是还按照我们过去传统的二战时期战后时代那个航母为核心的大海军的传统模式去发展，还是勇于打破过去那种传统的思维，向更新的无人化、信息化的这个全新的海上力量更多的去转型？我觉得这两者之争可能也是其中很重要的一个方面。主持人，除航母外，美海军近日提出了一个新想法，想给自己的梦幻战舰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加装高超音速导弹，并试图以此威慑中国。美国驱动力网站战区专栏近日报道称，美海军正在研究为 DDG-1000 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加装高超音速导弹的方法。美海军战略系统计划办公室3月18号发布了一份资源寻求通告，鼓励防务承包商提交 DDG-1000 的升级方案及安装新的发射装置，使英文缩写为 IRCPS 的中程常规快速打击导弹能被集成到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上。报道称，美军计划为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安装一种先进载荷模块，以搭载 IRCPS 高超音速导弹。美国防务新闻网站3月24号评论称，高超音速导弹或可让几乎已被打入冷宫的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重新成为印太地区最强大的常规威慑力量。另据美国海军研究协会新闻网3月22号报道，美海军4月将在东太平洋举行舰队战斗问题演习，这将是美国太平洋舰队迄今为止举办的最为复杂的海上演习。届时，无人水面作战舰艇和无人机也将参加演习并开火攻击，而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2号舰迈克尔·孟索尔号将执行远程监视、指挥和控制任务。通过该演习，美国海军将探索未来的海上作战模式。据悉，参演的迈克尔·孟索尔号驱逐舰与中型、大型无人水面舰艇都是来自同一支水面舰艇中队。有人叫嚣称，未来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将在印太地区维持半永久性的进驻，目的直指威慑中国。它的威慑力真的有美国人渲染的那么高吗？方老师，好的。关于这个朱姆沃尔特级啊，就过去我们经常一直长期所说的 DDG-1000，这个舰型呢，我们之前也多次都讲过了。从单纯从水面舰艇发展的一个角度来讲，别的不讲，你就看它这种非常前卫的设计。对，就是那个你看像倒扣过来那个这个水面舰艇那个舰体，我们经常讲叫半潜式或者是穿浪的这种舰体，包括整个非常简洁的上层建筑，连舰炮都是隐形的，都可以缩回去啊。那么整个这样一种隐形的设计，这个思路的这个前卫性、前瞻性，我觉得还是有很多值得我们去借鉴。现在美国海军想，我这个东西这个设计的前卫，我不能把它浪费了，在它的基础上我结合起来，现在看比较未来有可能用得上的一些大杀器，比如说高超音速的一些武器，不管是对陆打击的还是海上反舰攻击的高超音速的一些武器，那么我把它抓上去，我们把它在这个平台的基础上发展出既有前卫的设计、很强的隐身能力，同时又有现代一般认为比较未来需要的这种远程、高速甚至隐身的这种打击能力的这样能力，如果结合上去，那它可能最后真的有可能，我们讲峰回路转、老树开新花，可能真的会有一轮全新的作战性能的一轮升级。当然，如果你仅以此啊，这仅仅是一种前景，你就觉得啊，你看啊，这个东西我以后可能把它改成什么样、升级成什么样啊，它作战能力会如何如何，我就把它拍到亚太来，甚至以此来威胁、来要挟啊，某些美国人觉得需要打压的对手的话，我觉得那就比较可笑了。毕竟你拿十几艘航母放在这儿，你吓唬住谁了？你那14艘俄亥俄级战略导弹核潜艇放在那儿，你又吓唬住谁了？那些都吓唬不住人，你把这3条船都派过来，一个萝卜一个坑全摁在亚太，你觉得你又能吓唬住谁呢？除高超音速导弹外，美海军正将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打造成无人机指挥母舰，这种创新模式在未来战场上能够发挥多大的作用呢？魏老师，现在美国海军对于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的这个定位啊，有了一个全新的要求，不仅把它视为海上的作战平台，也要把它作为海上的这种作战的信息指挥中心。当然了，在这种航母编队当中，或者是海上作战集群当中，朱姆沃尔特想要发挥最强大脑的作用，首先呢要保证自己不被击沉。那么一旦外界知道朱姆沃尔特会成为整个
海上作战体系的一个重要的指挥中心或者是信息中心，可能也会集中这种远程的打击火力对它进行优先攻击和重点攻击。那么驻摩尔特有没有能力保证自身的战场生存能力，从现在来看呢，还是要打上一个大大的问号。近来美国政界、军界人物和美国媒体纷纷渲染所谓中国军事威胁，在这一背景下，美国对中国海军正常的演训活动极为关注，其中自然包括中国海军航母的活动。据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新闻发言人高秀成海军大校4月5号介绍，日前中国海军组织辽宁舰航母编队在台湾周边海域进行训练，这是根据年度工作计划组织的例行性训练，旨在检验部队训练成效，有利于提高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能力。今后中国海军仍将按计划常态组织类似演训活动。此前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在4月4号通报，4月3号上午，包括辽宁舰在内的6艘中国军舰通过冲绳本岛和宫古岛之间的海域向南航行，并驶向太平洋。根据日方发布的照片，其余5艘军舰分别为055型驱逐舰南昌舰、052D型驱逐舰成都舰、太原舰、054A型护卫舰黄冈舰和901型综合补给舰呼伦虎舰。美国国防部发言人科比当地时间6号表示，美国正在监控解放军在台湾附近的军事训练，并了解解放军的意图。而就在辽宁舰航母编队现身西太平洋的同时，据南海战略态势感知平台发布的消息称，美国海军罗斯福号航母带着拉塞尔号驱逐舰和班克山号巡洋舰于4月4号上午8点左右经由马六甲海峡进入南海活动，这是罗斯福号航母打击群本年度第3次进入南海活动。外界不清楚美国航母打击群是否冲着中国航母打击群而来，因此对相关动态极为关注。另据南海战略态势感知平台4月8号发布的消息，4月7号夜至8号凌晨，美国海军马金岛号2栖戒备群从印度洋经马六甲海峡进入南海。该戒备群搭载的是美国海军陆战队第15远征队及其海空作战装备。此外，美国海军4月7号发布消息称，第7舰队的导弹驱逐舰约翰麦凯恩号当天由南向北穿航台湾海峡。这是美国总统拜登就任以来，美国海军第4度派遣阿利波克级导弹驱逐舰穿航台海。中国辽宁舰编队前出西太，在台湾周边海域进行训练。这次编队中首次出现了055万吨大驱南昌舰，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信号？会对大洋彼岸产生新的震动吗？曹老师，我们先说055型的导弹驱逐舰啊，它是我们国家第4代的导弹驱逐舰，它比前面的型号呢，一个是吨位要大了几千吨，第二呢，就是它搭载的武器装备要增加很多，因为通常前面的像052C 啊、052D 啊，它只有几十枚的这种导弹，而这个055的这种驱逐舰呢，可以有上百枚的这种导弹了，那既可以打击就是空中的目标进行防空，还可以进行反舰，还可以进行这种反潜，所以它的防空反导能力又上升了一步。那么这次呢，我们看到055的这种万吨大驱啊，它是和航空母舰一起啊出远海进行训练的。这一方面呢是检验它的各种性能，就是在远海啊各种作战的指标和性能，还有一个呢就是让它还有052型的这种驱逐舰呢一起为航母编队护航，也就是检验需要多少艘的这种驱逐舰才能保证一个航母编队的防空反导的安全。当中国的航母编队出岛链啊，然后到了太平洋以后，我想大洋彼岸的美国一定会关注，就是美国呢，它还是秉持着冷战思维，总想把人民海军呢封堵在一岛链内，但是这个企图是看根本就达不到了，因为人民海军现在出大洋，这个已经是啊，就是出岛链这种进大洋的行动呢，已经是常态化。对于近来美国一再渲染所谓中国军事威胁，并要予以遏制，中国国防部新闻发言人任国强大校在3月25号的例行记者会上曾表示，中国无意挑战谁，但谁的挑战也不怕，中国不想威胁谁，但谁的威胁也没用。历史证明，霸权主义早该被丢进垃圾堆，事实也证明，中美合则两利，斗则俱伤，合作是双方唯一的正确选择。
好了，感谢各位老师带来的精彩点评，也感谢您收看本期东南军情。获取更多的音视频资讯，您可以关注东南军情今日头条号和抖音号，点播回看我们的节目，参与留言互动。好了，今天节目就是这样了，欢迎您在下周同一时间继续锁定东南军情。我是梁秋雨，下周见。